备心来为以下的事情来祷告。好，我们先为自己跟家庭来祷告，也为着教会需要的弟兄姐妹们祷告。求主帮助我们，带领我们之后的脚步。我们一起低头祷告。为教会的牧者、长职、同工，还有各牧区小组团契一起祷告，也为教会的青少年、儿童事工祷告，求主赐给他们属天的聪明与智慧，来帮助他们。我们一起开口来为这两件事祷告。为着今日所有服侍的同工们祷告，求主帮助我们，让我们更多赐下力量在我们当中。也为今日庄医师所讲的分享祷告，求主动工在他们身上。我们一起祷告。垂听我们的呼求，垂听我们的祷告，使我们借着你的恩典与你同在。也感谢你引领我们开口祈祷，求加添我们对你的渴慕之情，为顺服、悔改和宽恕的喜悦。我们再次献上感谢。我们这样祷告是奉靠主耶稣的圣名祈求，阿们。这时邀请弟兄姐妹们从座上站立起来，我们一起唱这首《我们呼求》。我们要回转向你父
的心。我们要回转向你父神，也要看见复兴。我们不求你阿爸父，设立你宝座在这地。你闭着眼看着垂听，奉主名的呼救，万民都要来敬拜你，荣耀高举你的生命，复兴着你全能的君王，我们欢迎你。我们不求你阿爸父，设立你宝座在这里。你闭着眼看着垂听，奉主名的呼救，万民都要来敬拜你，荣耀高举你的生命，复兴着你全能的君王，我们欢迎你。复兴着你全能的君王，我们欢迎你。复兴着你全能的君王，我们欢迎你。是的，主，我们再次欢迎来到我们当中，来到我们今早的聚会当中，来到我们今早我们每一个人的心中。主啊，求你再一次的感动我们，再一次的激励我们，透过今早的敬拜，透过今早我们的祷告，透过今早我们所对你献上我们生命的一切，让我们再次从你支取，从你那里来恩典跟祝福。感谢主，愿你的生命的真光就再次照耀在我们的生命当中。感谢主，祷告奉主耶稣的名求，阿们。我们从这首诗歌《生命真光》一起来赞美我们的神，我们一起拍手来赞美。爱是永无止境，主你四面环绕我，你的爱是我苏醒，心中喜乐不住满溢。
为爱你牺牲自己，在你真光中我得着生命。黑暗终究会过去，黑暗终究会过去，为爱你牺牲自己，在你真光中我得着生命。你伸出大能双手，释放你属天荣耀，是何等的奇妙，你的同心何等美好，让生命晨光照耀。哈利路亚！我们用最大的掌声献给我们的神，因为他是我们生命当中生命的真光。哈利路亚！是的，主，你是我们生命当中生命的真光，你是我们生命当中最大的帮助，是我们生命当中最大的安慰，是我们生命当中最大的鼓励。主，你不看我们为微小，你不看我们的软弱。主啊，你拣选我们每一个人，有你奇妙的计划，你拣选我们，有你奇妙的心意在里面。主，我们相信，当我们再次抬头仰望看着你的时候，你必用你的光照我们，你必用你的笑脸来帮助我们。主，我们相信，我们再次抬头仰望的时候，要看见你的力量，就再次的在我们的身上来彰显，看见你的恩典再次在我们的生命当中来充满。主啊，感谢你继续带领我们，让我们在这样接下来的诗歌当中继续的敬拜，继续来赞美你。主，感谢你。人算什么？你竟顾念他；世人算什么？你竟眷顾他。你赐下荣耀尊贵，作为他冠冕，使地上万物都匍匐在他面前。什么？你竟顾念我？我为做什么？你却垂怜我。当我为主神以前，你先爱我，为了我打造专属的人生路。当我抬头仰望你手照的天，深知你多么爱我，远超过一切。患难困苦，死因有苦，也无法将我与你的爱隔绝。当我抬头仰望你手照的天，深知你多么爱我，远超过一切。患难困苦，死因有苦，也无法将我与你的爱隔绝。耶稣。人算什么？你竟顾念他；世人算什么？你竟眷顾他。你赐下荣耀尊贵，作为他冠冕，使地上万物都匍匐在他面前。我算什么？你竟顾念我，我没做什么，你却垂怜我。当我为主神以前，你先爱我，为了我打造专属的人生路。当我抬头仰望你手照的天，深知你多么爱我，远超过
救主，你的宝血赎回了我的生命，耶稣。哈利路亚！是的，主啊，你是我的力量，我们只在乎你，因为你进入了我们的生命，就完全不一样。我们的软弱，我们的消退，我们的一切的低下，都要被神所高举，都要被神所恢复。神啊，感谢你让我们一起聚集在这边，要借由你的话，借由庄医师在我们当中所做的生命见证，再次确信我们的信仰。我们所信的主是活，是大能的主，是创造宇宙万物的上帝。主啊，愿今天
我们的敬拜成为领受神荣耀的敬拜，是你被高举的敬拜。也愿神的话语成为每一个弟兄姐妹，包括新朋友得到力量的泉源。神啊，感谢你，让我们有这个福气在这边一起敬拜你。愿神的恩膏、圣灵的感动，每一位弟兄姐妹都同领受这样的福气。我们要学习主耶稣教导我们的祷告文，一起同来祷告说：我们在天上的父，愿人都尊你的名为圣。愿你的国降临，愿你的旨意临在地上，如同行在天上。我们日用的饮食，今日赐给我们，免我们的债，如同我们免人的债，不叫密卷试探，救我们脱离凶恶。因为国度、权柄、荣耀，全是您的，直到永远。阿们。大家请坐。恭受上帝的话，圣经今日的圣经记载在诗篇29篇11节。我们一起来攻读：耶和华必赐力量给他的百姓，耶和华必赐平安的福给他的百姓。愿神亲自祝福听他话语的人。献诗。我们请女诗班来献诗。今日要献的曲目是《永远的光》。
将一切荣耀归给我们的神。讲道，今天我们请庄雅慧医师来主理讲道。今天要传讲的信息是平安中的幸福。弟兄姐妹，大家平安。好，我们谢谢女诗班他们连2场的服侍了哈，他们要先退场，然后还有其他的服侍，我们再一次拍手谢谢女诗班的服侍可以先休息或是移到前面的位置来。各位弟兄姐妹，我们今天进行我们的福音主日名人讲座的第2堂哈。原先是预备在11月底啦，但是因为庄医师的时间，我们把它调到现在。刚好下个礼拜我们要举行洗礼，那已经有20几位包括大人小孩要报名受洗。那我希望透过今天庄医师他的见证，他的生命怎么样被神所医治，怎么被神所高举，那确信说你的受洗的选择是正确的，是非常非常重要的哈。那庄医师，我们在简章资料都介绍过很多次，不过主要是要再一次确认哈，他来到我们当中，他不只是中医师的身份了哈，他更是传福音、将福音分享给我们的。庄医师呢，他原先是跟魏贤牧师我们的教会出身的魏贤牧师，他是台大的这个兽医系的同学。但是后来神带领他走上中医的道路而且是到美国去美国的中医的教学从那边得到学位，又回到台湾来。那神怎么样让他在整个生命过程照理讲是人生胜利组也是工作职场都非常顺利呢？他怎么认识神的呢？神在他身上有很奇妙的计划。我期待今天无论是老基督徒或是新朋友，希望从他的分享当中去 catch 到说，接受主耶稣跟我个人在追求生命的这个进程当中有什么大的关联把握时间，因为我们庄医师他早上一大早6点多第一班高铁就下来，等一下结束了。又马上要赶回去台北，所以把重要的时间让他分享。我们用拍手热烈掌声，好。在这里看到。大家好。现在从台语转成国语。今天早上4点半醒过来，对，我到现在还精神很好，因为我是台南人，但是我1岁就被带到台北了。以前就是每个暑假回来看外婆外公在善化，然后就会来台南那个中正路沙咖喱巴，我不晓得现在有没有叫沙咖喱巴，还有吗？就吃黑林骂丸米糕这些的现在妈妈还会都从宅配到台北，她还是念念不忘台南的美食然后很开心。我是中医师嘛，那怎么会从中医变成兽医呢？待会再跟你们说，因为我看有些是年轻人，有些是父母。我相信在孩子的学习过程当中，你也可以给他一些意见或许我是念兽医，可是为什么变中医呢？我觉得神会带领我们走很多不同的路然后医生嘛，总是有点职业病，先来一点点的卫教看看刚刚早上第1堂的人呢，98%都举手了。请问各位帅哥美女，早上你还没有吃早餐，就先喝超过100cc 的，已经有人举手了，水、豆浆、果汁、精力汤等等的，请举手。那你们胃好吗？确气吗？没有症状不代表你没事哦。有的时候不是不报是怎样？时候未到我看太多了我刚才已经有把我写的卫教的单张传给夏牧师，如果需要的话可以公布给大家当参考。切记切记，空腹喝什么？流质包括什么？水、豆浆、果汁、精力汤，这些是不是流质？是不是液体？
那你们为什么空腹要先喝水，要先喝咖啡？咱早上起来口渴，那是因为你火气大。我早上起来口都不会渴。还有呢？就人家说你就照做吗？你们当人家的白老鼠哎！千万不要照着最近出现的饮食法。你们都不敢打疫苗，对不对？因为疫苗要研发多久？10年。所以你敢打流感，不敢打新冠疫苗。那你为什么别人叫你生酮你就生酮，别人叫你什么你就什么呢？这个多年以后都会出现状况的哦。好，赶快来简单卫教一下。你们知道胃的食物在进入胃会停留多久吗？那上面写了嘛，对不对？不会超过多久？4个小时。那么最后到了大肠，多久才排出体外？没有，到大肠再往下看，72小时是几天啊？所以你今天排的便有70%是你3天前吃的东西。请问你要不要天天排便比较好一点？你自己可以去加哦。你如果是3天排便的人呢，这个东西在你的肠胃待多久？肠子待多久？待很久哦。待很久要小心哦，它是会垃圾回收的哦。什么叫垃圾回收？应该要排出去的糖分、脂肪、尿酸，通通都怎么样？吸收。所以我的病人便秘的人比较容易得3高、4高、5高。所以我们教会有中医师，如果有这些症状，请找我们那位中医师去看病哦。这样保险你比较不会因为便秘造成一些慢性疾病。好，我想问大家，刚刚讲说在胃里停留多久？不会超过4个钟头，对不对？请问一下，早上起来你的胃是空的还是有东西？好，那我问你这2张图，一个是固体的食物，一个是液体，谁比较会流？所以你如果空腹喝超过100cc 的水，就容易胃食道逆流。胃食道逆流有什么症状？你都以为是火烧心，对不对？那个叫做典型的。什么叫不典型的呢？胸闷、胸痛，再往上来呢，食道溃疡，再往上呢，我曾经跟一个耳鼻喉科医生主任荣总的上过节目，他说去看他慢性咳嗽的30%是胃食道逆流。再往上呢，声音沙哑。我有个大学教授空腹喝水，喝500cc，声带萎缩，这是一个往上冲的影响。那在中间呢，你的胃酸被那堆水稀释了，你稀释了胃酸哦，等你吃东西进去会产生胀气、打嗝、消化不良，往下就一直拉肚子。千万不要用空腹喝水来排便，小心你的胃坏掉了。我常常讲一句话，就是没有症状不代表你没事。我们有一对夫妻啊，太太就是胀气啊，什么很不舒服，先生都说我空腹喝水喝得很好，就2个人去检查，先生是胃溃疡，太太就是一点点胃发炎。所以各位，早日回头啊！所以我常常有病人就是因为这样，所以他们就是错信了一些资讯，然后就产生身体的状况。所以网络呢充斥了很多谣言。所以如果你都是空腹喝水的人，你或许没有灼热感，但是你可能喉咙常常会卡痰、胸闷等等。我还有病人到了耳朵中耳炎，到了鼻子鼻窦炎，这都是真的。所以你被骗了很多年，你知道吗？养乐多可不可以加香肠？错。蚊子是叮酸性的人吗？错。所以不要相信网络谣言，你们可以去查。所以我在没有认识耶稣之前，我以为说靠我努力用功哦，我就可以拥有很多的知识、很多智慧，我可以有很多的能力，我可以解决所有的事情，我可以医所有的病。但是我认识了神之后，我发觉我是很无能的，因为圣经告诉我们说什么？神是智慧的源头，敬畏耶和华是智慧的开端，认识至圣者便是聪明。各位好朋友，如果你还不是基督徒，这是真的。我要是写书写不出来，我就跟神祷告，他就会让我文思泉涌。我没有骗你。当医生的人最不喜欢被骗，对不对？什么都要有证据。我就是被神训练了10年，85年
接触耶稣95年才受洗，希望各位不要像我那么久，你们早一点相信，你们就会获得我今天要讲的平安中的幸福。哦，这是好。上次没有人猜对，上一堂，请问你们猜猜看，我从小的心愿志向是什么？怎么第一个又是老师？我长得这么像老师？还有嘞？啊？什么小姐？我这么矮，怎么可能当空中小姐？还有呢？科学家？哎，谁讲家庭主妇？哦呦，好哦。我等一下看看有没有礼物，没有礼物我再寄过来。有记得我寄过来，你跟长老、跟牧师要礼物。我虽然很会背书，但是我从小的志向就是贤妻良母。我胸无大志，我只想要有一个我喜欢的工作，然后最希望的，因为我爸爸妈妈他们感情很好哦，所以我就觉得有一个美满的家庭是我最喜欢的。所以从小我就不爱看那个什么悲剧，我通通都是看迪士尼的完美结局的影片，到现在我还是啊，对啊，哦，然后我为什么会从兽医变中医呢？我跟魏贤牧师啦，两个大学都是很好。跟他太太都很熟，在我们上大3的那一年，有一堂兽医针灸学。那我妈妈就说：“不然你暑假先去学人的针灸，哦，因为我们家没有中医师。”然后就说：“这样我是不是扎针我比较不害怕？”就没想到我去学了针灸之后，我就爱上了中医。白天念兽医的课，晚上念中医的课。然后为什么这么喜欢中医呢？因为就在我们实习的时候救活了一条狗，那条狗是一个17、18岁的狗，它得了一个病叫做老年性腹泻。那老年性腹泻，你们家如果有小朋友或是大人一直拉肚子，你会给他做什么事情？点滴，不然他会脱水，对不对？他在家住医院点滴了2个礼拜，还在拉肚子，所以主人我们教授就把主人带过来说：“你要给他安乐死还是继续点滴？因为17、18岁的狗很老哦，乘以7嘛，90几岁了。那主人不忍心，他一直拉肚，就给他说给安乐死。然后那时候我是刚学粗浅的中医，我不知道哪来的勇气，我跟教授说，我抱回家去给他吃中药。那时候是中秋节连假，那时候礼拜6还要上课，刚好连假就放假。我说我礼拜1再带来。然后教授说他会拉肚子哦。我说没关系啊，我娘应该会接受的。结果就回去给他吃我们中药的方。如果你看过中医，有一个中药叫做香砂6君子汤，它是常常在治疗肠胃疾病，会恶心呕吐拉肚子。但是老了不止肠胃问题，它退化，所以我加了一个我们中医的药叫做还少丹，就是当你视茫茫法苍苍此也要动摇。中医有这个药，不是武侠小说的。然后这2个药加在一起，没想到这个小动物啊，这只狗，它吃了中午吃晚上吃，它就不拉肚子了，然后就开始肚子饿。所以就是因为这样子，我很坚信中医是有效的。所以各位，如果你没看过中医，你有一些慢性病，找我们这个教会的谢医师吗？就去找他就对了。真的，中医真的很有效。所以就在之后，我就决定，因为这个兽医针灸，我就决定了要走中医的路线。所以一切都在我的计划当中。大学毕业1年，就跟我们台大的学长就结婚，就75年结婚。然后就到美国去，当时说到美国去学中医，因为那时候刚好有大陆的中医师，他们到美国去加州去开针灸学院，所以我的中医是在在美国念的。那念完了也去大陆见习，所以就去念中医针灸学院。那么取得中医针灸博士之后，也在当地洛杉矶，我就考上了中医师，加州中医师。那在当地呢，也跟同学合伙。一切都在我的计划当中嘛，因为从小就喜欢计划没有计划好像觉得人生会有点毛毛的。那么毕业了也开业了，想说年纪到了，快要30岁了，好像要生第1胎，所以呢，生第1胎之前就又到了那个大陆上海，又去那边做了大陆妹，做了7个月，也是去见习中医。那么回来呢，上帝就让我虽然避孕7年但是也很顺利就怀了哥哥跟妹妹。然后83年就很想念台湾，就想说就回来台湾定居好了然后回来台湾之后，先生呢他是工程师，然后虽然我有大陆的学历，但是我回来还是要考台湾的执照，所以我85年就考上了中医师。
然后我们就变成一个令人很羡慕的双薪家庭，所以觉得一切都非常的幸福，都在我的计划当中。可是计划怎么样呢？赶不过变化，对不对？所以呢，就在921地震那一年，大地震，我家里的地震也出现了。我现在可以笑笑的说，但是当年是很痛苦的。就在地震后的前后2-3天吧，我接到小三的电话，他说他跟我先生感情很好，我是他们2个中间的绊脚石，那先生不敢告诉我，所以他来告诉我。那时候我就装得很镇定啊，我说不会，我们先生很爱这个家，我们有2个小孩，他不会不要这个家。他说我们去算过命哦，他命中有4个小孩，他不会在乎家里的那2个。我说是吗？后来挂断电话了，我就把他摇醒，他睡着了，他就承认说有这个问题。那么承认呢，心中是很难过，但是就不敢告诉爸爸妈妈，就跟大哥讲。让大哥去跟他谈，看他是要这个家还是要小三。那后来他想一想，他要这个家，因为那个时候他自己一个人在南部工作，他的理由是说我没有陪他去南部，所以才会发生小三的事件。我说好啊，那我就离职嘛，我就台北离职到南部去工作，陪你，全家都下去陪你，总可以了吧？所以我们就为了这个家就搬到南部来。当我放下身段，我都觉得我也不会什么1哭2闹3上吊，通通没有。但是他还是变本加厉啦。譬如说去倒个垃圾，可以倒了1个钟头。那偷偷的在浴室里讲电话，讲到我开门进去，手机还会掉到马桶里面去。然后呢，有一天回家发觉我们的订婚戒指为什么换了一个？我说你们为什么换了一个订婚戒指？他说最近变胖了，所以旧的订婚戒指戴不下去。所以就去换了一个，你相信吗？我就跟他说：“你是名校博士，而我不是名校，但是也是博士，我们应该没那么笨吧？”就他第2天就把我们的戒指又带回来了，第2天就马上瘦身了。所以种种这些啦，我都还是一直忍，总是希望说，我没有说他不行，但是我希望小孩子有一个圆满的家。所以在那一年的过年，他竟然跟我说，他要因公出差。我说我可以陪你去啊。他说不行，因公出差不能带眷属。那我心里就有数了嘛。后来当然透过我一个在那个航空公司工作的一个学妹，她就马上帮我查出来班机、订商务舱、定位就是话位，旁边的名字就是小三的名字。所以他在日本，我在台北。我刚开始还骗他，要吓他，我说我现在人在日本，我要去找你。他就吓得7荤8素的。然后后来我就说没有，我在台北。我说我知道你跟他去，你到底是要这个家，还是要他？他当然说他要什么？他要他。所以我一直觉得我的幸福。我拥有我的幸福，但听到那句话，我就决定我不要了。我已经一个人到这边，我家里都没有人知道，只有大哥知道。我心里的痛也没有人知道。那个时候我85年就开始接触中医，我考上那一年就开始接触中医。哎呀，还没有85年。那个时候也很多天使在我旁边，那时候我就心里不舒服，我就会翻圣经，好像看到这一句话就安慰我，看到另外一句话。又好像怪怪的，所以一直觉得想要祷告，但是又没有办法跟神很亲近。但是神很奇妙，我虽然没有跟他很亲近，但他跟我很亲近。所以在89年我就结束了婚姻，搬回台北。所以上帝呢是一个很爱我们的人，在你还没有认识他的时候，他就爱你们了。这是我自己的亲身体验，上帝就跟我幸福连线哦。因为当年呢，上帝给我最大的礼物就是他急着再婚，所以我就很轻松的得到宝贝儿女的监护权。因为他一点都没有要抢，他还跟朋友讲说他对我仁至义尽，因为他没有小孩，他知道我没有小孩不行，所以他就把孩子给我了。他跟我离婚的原因是什么呢？第一个，我都以小孩为重，不是以他为重。我想说，小孩子是我私生的吗？
所以当然我也要去检讨啦。所以，但是我是觉得他给我这个理由，让我就，我无法接受啊。所以我得到的小朋友的监护权，虽然一个人带2个，但是我的原生家庭很棒，我爸爸妈妈、我哥哥姐姐，他们都一起陪我，还有很多的天使哦，还有教会的弟兄也会来载我们家小朋友说要去看夕阳，就那么小的小孩子对夕阳是没兴趣的，所以有很多天使陪着我们。然后上帝呢，我没有受洗哦，但是他已经给我很多很多幸福的安排哦，多到呢，连很多都很嫉妒。刚离婚的时候呢，其实很多时候心情是会起伏不好的，那就有很多教会的弟兄姐妹，他们就会来陪我陪孩子，然后我会上电视。其实神就好像是我的那个经纪人，我从来没有花过1毛钱。你知道现在有很多叫做置入性行销，你要去买时段，人家才来访问你，哦，包装的很像是节目，其实是自己买的，哦，那我都没有花过钱去买过。但是神呢，他就给我很多很多上广电节目的机会，都到很多医生都非常的嫉妒。然后他当然他也教我怎么看病，让我门诊很顺利，哦，出书，生活很富足。但就像我刚刚讲的，我一直没有办法像弟兄姐妹跟神有一个很好的亲密的沟通。那我自己也觉得有点气馁啊。那在座各位，如果你们跟我一样，你们等一下听完我讲的，你就知道了。好，当然也可以不一定要经历我的过程，但是等一下告诉你怎么样的方法最简单哦。就在我一直在推广中医的时候呢，94年7月，味全就找我设计，当女孩子月经来的时候可以喝的生理汤，我就很开心啦，因为我一直在推广中医嘛，希望说药材是好的、安全化、是方便的，大家可以垂手可得的哦，生活化这样子。所以呢，这个商品就设计好了，要上市之前总是要做广告。那我们医生是不能够代言宣称食品的广告。那这点我也有问味全说，我是不能代言那些广告，他都跟我说没问题没问题，我们的律师都说没问题，你觉得有没有问题？就是这一篇在《时报周刊》的当年的这个广告哦，什么 Dr. 庄独家生理期的补品啊，然后我就犯了我们医生的一条罪，叫做什么呢？触犯医疗法。我们医生有医疗法在管，所以你看医生都不太敢讲话哦，因为我们不得代言宣称疗效的食品。我可以去卖棉被，哦，这个棉被盖得很温暖，我可以，但是我不能说哦，这个棉被盖了，哦，你可能心血管会怎么样，这样就是一个宣称疗效就不行。然后后来我才问工会的总干事，他说：“哎呀，你没有事前问我，事前问我就可以告诉你。”所以我觉得这也是神给我一个警惕，凡事不要太相信别人，要再次的求证。所以触犯了医疗法，我就要去卫生局。我在台北市卫生局有一个医师惩戒委员会，你看上面写几个？9个，就知道我们这些医师很笨，你知道吗？有时候自己不太清楚就相信别人。对啊，我就问他说：“那卖牙膏的呢？”他说：“那个也上过了。”所以很多时候我们要求证哦。那我就要上医师惩戒委员会。那当然我是初犯，我不是累犯。基本上我也问过，就可能记个警告啦，上个医学伦理，应该就没有事。那要去的前一天，我妈妈也很紧张，我就安慰她说：“没问题，没问题，我都问过了，一切在掌握当中。”结果呢，我自己怕不怕？很怕。其实我心里有忐忑不安。我这个人就是表面很会安慰人，然后其实自己心里其实有的时候都会闷在心里的人。后来讲还是很忐忑不安，我就回到我房间，我就突然间想到我们的弟兄姐妹，还有我们还没有信主，他已经是我的小组长。他说：“你可以祷告啊。”所以这个时候呢，我就静下心来对神说：“其实我非常的害怕。你可不可以告诉我，我该怎么样来度过明天？”就这个时候呢，我不晓得各位弟兄姐妹，你们有没有听过上帝对你说话？好，我就听到这一句话，他说：“长久以来，我都让你平安度过，
这一次也不例外。结果这个时候，我生命中，好像电影一幕一样，生命中从小到大，一幕幕的惊涛骇浪，就整个都一直浮现出来。那我才知道，哦，原来让他风平浪静的，就是这一位没有离开过我的主。我还没有信他的时候，他就一直在我身边保守我。所以当我听到这一句话的时候，我以前会一直觉得，有婚姻才很幸福。但是有了主耶稣之后，我发觉平安中的幸福才叫做真幸福。什么叫平安中的幸福？有神同在，你不管在什么样的状况下，你都是幸福的，那才叫做平安中的真幸福，那才是不会离开我们身体的幸福。所以我就在95年我就受洗了，成为我们家第一代的基督徒。我们有很多弟兄姐妹要受洗前都，哎呀，我爸爸不晓得会反对，我妈妈不晓得会怎么样。我告诉你，你只要交给神，他通通都替你摆平。真的，有的就我说你就祷告完再去跟爸爸妈妈讲，要祷告去，爸爸我要受洗，好啊。他想说啊，这么简单哦，简单他无法置信，你知道吗？对呀，所以你不要想太多。神给我们的叫做白白的恩典，他不要你去什么买东西给他。神要你的什么东西呢？他要你的忧愁、你的烦恼、你的病痛、你所有的重担，他只要那些。然后给你勇气，给你幸福，给你恩典，给你怜悯，你只要告诉他就好了。而且我们的神很简单哦，他就在你心中，你不用去哪里找他，就在你心中。所以未受洗前我是完美主义者，那你觉得我现在受洗了，我还是完美主义者吗？我还是啊，我的 PPT 我都希望做得很漂亮，但是我不会让这个完美主造成我自己的压力，造成别人的压力。然后在信耶稣之前，什么事我都在计划当中嘛。但是信耶稣之后，凡事呢，我会计划，但是我结果都交给神，我不会用我自己的意念来认为说我一定要怎样。有一位弟兄姐妹，有一位姐妹，她在那个健身房听到一句话，刚刚大家说计划怎么样？下一句呢？你们会接对联吗？变化抵不过上帝的一句话，你要记得这个。不管你变化如何，只要上帝的一句话，什么事都会成就。所以我就是生活上的大小事啊，带小朋友的双亲家，就单亲家庭的辛劳啊，神都替我处理了。这是我们家老大哥哥跟妹妹。老大呢就是一个哈雷机车，知道什么叫机车吗？就是上了那个过了青春期，上了青春期怎么样？很难搞啊，跟你讲话都是好可以，所有随便，都讲中2个字的呢。啊，有一次他就是高中段考，老师打电话给我说，哥哥哦，那个申论题有写哦，他那个电脑问卷1格都没有填。我想说哈，那这样他会及格吗？他说可以啦，因为他期中考考得不错。这个时候就要等他回来了，对不对？是不是台湾话公安话？假庆本单一等啊，国语说要怎么样？爱的教育。然后回来我就问他说：“你为什么不写那个电脑问卷？”他说：“我没带笔。”没带笔，你不会跟老师借吗？我懒得说。这时候你会怎样？你们一把火有没有上来了？很想要怎样？扒落去。这时候这一把火上来又被上帝怎样压下去了？我就很心平，其实心胸很闷。我说你要注意，你这种态度，以后你出社会或怎么样，你会受伤的。后来我就转身到我房间去跟神说：“我受不了啦！我说我白脸黑脸，我已经做到，我已经错乱了。你可以帮我教导他吗？”就第2天他就亲自来跟我道歉。就类似这些问题，你就不用处理，神都是帮你安排的。然后我是医生，都会接触病痛，对不对？这一张是我自己卵巢癌的指数，叫 CA125。在座各位女士，如果你有一些妇科的问题，有子宫肌瘤等等，你可能也检查过这个 CA125。那我自己是在离婚后3年就长出了这个 CA125。后来呢，为了试了一个血哈，我自己开业，我想要试这个血哈。大家知道什么是血哈吗？
就是那个吃起来听说会美美的啦，会丰胸啦，我不是要丰胸啦，只是想说看可不可以美容养颜。你只要听到这个字，你就想到它会有什么 ，HER。结果我就想试试看，我的癌症指数就飙高了。但是我是中医，我有很好的西医，我就问他说怎么办？他说做正子摄影，看有没有癌变可能。他跟我后来做完，他说没有。我说那我不要手术，他说不要。我那是我的好朋友，他说手术不是每个人都适合。他说你是中医，你自己医，所以我就花了4年，慢慢吃药把它降下来。后来从那个高的降下来，后来到了101年，我爸爸因为肺腺癌病逝，我心里很自责，心情不好，结果指数又高起来了。那一直高一直高，我那个妇产科产科医生就说，他说如果一直高下去，可能就是往癌症那边走。后来越来越高，然后我就自己哭了3天，然后后来就跟天父说，如果你要带我走，你要照顾我的小孩。好，我们都可以跟天父讲话，都可以跟他像爸爸讲话，不用很不是不用很恭敬，你不要很害怕都不敢说。但是如果你要我留下来，你要教我怎么样治疗我身体。说完了，我就自己方就出来了，然后我一直有个心愿要去巴黎玩，然后就带着儿子女儿跟妈妈去巴黎，回来了想说又要再去做检查了。就你有没有看到指数降下来？谁治疗的？当然是上帝啊！我自己前面花了4年呢，我这个药才不过吃几天就去巴黎了，所以当然是谁治疗的？神。那神治疗我这些疾病，又刚好让我知道怎么样可以去治疗别人，所以每次神就是好像让我经历一下。后面为什么要高起来呢？因为我又吃了燕窝。各位，燕窝有什么？有生长因子哦，所以当你身上有一些肿瘤的问题，尤其是肺的问题，燕窝入肺，千万你家族史有肺腺的癌的问题，千万不要常常去吃燕窝，它很贵，也不用常常吃，吃小燕窝就好了，白木耳。所以我常常说，神好像就是要让我怎样有惊无险。那自己生病还可以接受，但是104年女儿确诊的克隆氏症，所以我们有个姐妹说，她知道我女儿得克隆，她就跟上帝抱怨说：“你到底要让雅慧姐尝试过多少的病？”但神有神的旨意啊！你们知道什么叫克隆氏症吗？不知道吼。克隆氏症就是一种免疫攻击，它会你们都知道气喘啊、类风湿性关节炎那些嘛。同样的，它攻击它的肠胃道，所以它整个肠胃道都发生溃疡，然后攻击肠道会怎么样？拉肚子。所以我女儿那个时候就是攻击肠道，整个肠道还只拉肚子，一天可以拉10次、20次的。请问她这个人会不会瘦？会啊，就到38公斤。然后这一段是他自己讲的，他那一年刚好大学要毕业，他本来要去美国念书，就他一天到晚拉肚子20次，我也是中医西医配合啊。他自己这一段是他讲的，他说生活好像活在黑暗当中，人生从彩色变怎样黑白的，然后连梦想也都被毁了，他没有办法去美国念书，然后自己觉得好像活在黑暗当中，看不见阳光，看不见属于他的明天。然后病情开始恶化，一天拉肚子很多次，然后每次开门进去，我就看他脸，我都也很心疼，我都很希望说这只是一场梦，但它不是梦。那女儿在我在我们教会在分享我见证的时候，她决志，好，在大学的她决志，那所以她也是基督徒。这时候她说她自己说，她开始怀疑上帝，说你如果爱我，为什么要让我得这个病？我想这个是很多我们基督徒自己生病的时候会问上帝的。如果真的爱，为什么把这痛苦加在我身上？那上帝会回答你吗？他有时候会，他会透过一些话语、诗歌，那他就感到越来越灰心。因为感到灰心，忘记上帝是有能力可以来帮助的，忘记说他可以去求神帮助。所以那时候我也是常跟他讲说，你要祷告，但是你对一个很生重病的人，你跟他讲你要祷告，他的心里听不听得进去？他有时候听不太进去，他就是很难过。然后那个时候我们教会在上培育课程，刚好有一个课程叫做等候神。什么叫等候神呢？就是我们静静的掏空自己，什么都不要想，就让神的意念进来。就那时候我就
等候过程当中，我就开始一直哭。哭的时候，就突然间看到一个很像长得像耶稣的人，就在一个就像这个草坪上面，草很高，然后草坪当中还有2个小女孩，一个小女孩一直走路，鞋子一直掉，一直走一直掉，那耶稣就一直帮她穿上。然后旁边那个是很焦急的小女孩，因为她也很小，她也无能为力帮助这个小女孩。那我看完了这个，后来就一直看到这个画面，然后耶稣就带他们一直走到尽头，竟然那边是一个美景。夕阳很漂亮的一个风景，那我就意会到了，神就是这2个女孩，一个就是我，一个就是女儿。虽然我们中间会经过一些苦难，但是我们最后会到达最美好的地方。所以一直这个画面一直支撑我，因为中间都一直不断发烧等等拉肚子。那有一个晚上，他非常非常的严重，也是去急诊，然后我在看着急诊室给他打了针，他就躺在那边，我就看着他。突然间，我心中就做了一个祷告，我说：“我感谢神，让文心陪我22年。如果你要带他走，我也没话可说，但是你可不可以让他舒服一点？”一直看到他这样，我真的也很心疼。那很奇怪，做完这个祷告，我就很平安了。然后女儿呢，她看到什么呢？这是他自己写，他说：“妈妈送我去医院，痛的坐的也不是，站着不愿，也不是，一直吐，然后又发烧又痛，然后他觉得说他快要死了吗？他才22岁，然后这个时候我一直帮他按摩，他说他觉得好像，他说我帮他祷告，他突然看到一道光进来，然后他听到神呢，这道光好像是神在安慰他，然后他也听到，因为从小爸爸都不太理他们。”他就觉得这道光很像父亲一样，像爸爸在拥抱他。最重要的是天父跟他说：“他说孩子，我永远爱你，就算在急难中，我也要永远与你同在。”他说那一刻他肚子不痛了，但接下来还痛不痛？还是痛，但是心境不一样了。他知道神会帮助他，神有神的时间帮助他，不是像 ET 一样噔他就痊愈了。他要在病痛当中经历上帝奇妙的作为，所以让我们2个都有力量，可以面对病痛跟困难。所以在这个过程当中，他在住院当中，他就写了这段话，他说：“因为有你在，我可以变得更勇敢；因为有你在，我试着跟疾病共舞。我们会有很多疾病，你可以试着跟他共舞。”可以跟他和平相处。那我们为什么这么相信神会医治呢？因为圣经说：“我听见了你的祷告，看见了眼泪，我一定医治你。但是医治你要有时间，大家千万不要急。”在这过程当中，女儿也是经历了2次手术，但是她还是去教会服侍。那这一次是她去花莲一个新香堂教会，他们在花莲的短宣队，她在那里面有一些见证的神迹。那请同工帮我播一下刚那个影片，由他来亲自告诉你们他看见了什么样的神迹。大家好，我是文心。今天呢，可以在这里分享我的见证，是上帝给的恩典。其实几个月前，我还是一个就是身体状况非常不好的病人。5年前，我被检查出罹患这个罕见疾病克隆氏症。这是一个长期肠胃发炎的疾病，目前医学上没有任何一个方法可以完全治愈。然后，所以在过去的5年里，我经历了许多高山和低谷，反复住院已经成为了我的习惯。然后医院就像是我第2个家，支持我走到现在的是天父的爱、妈妈的爱、家人朋友的爱，还有弟兄姐妹的爱。去年8月呢，我动过了1次手术，但不是因为克隆氏症，是因为克隆氏症造成的另外一个并发症，叫做瘘管。它在我的小肠旁边有一个破洞，然后那个破洞形成了一个管子，然后当发炎的液体就是堵塞在那个管子，就是它有时候就会长出一些发炎的脓泡，所以那时候医生跟我说，就是我必须开刀。然后开完刀后之后，医生又跟我说，你要有心理准备，就是这一个伤口永远不会好。
但是他又说我还年轻，就是也许还有恢复的机会，可是他没有办法保证就是这个伤口会不会好，因为没有药可以治它。然后那个伤口其实是一个很可怕的伤口，它就是很肿，然后而且上面还有2个就是小小的破洞，是一个开放性的伤口。然后就是在这手术之后的1年当中，其实我的身体状况还是非常的不好，就是常常拉肚子啊、肚子痛，然后甚至发炎和发烧。一直到在今年7月底的时候，我和新香堂教会的弟兄姐妹一起去花莲参加了一个短宣队。然后在那第3天的晚上，我经历了上帝医治的神迹。那天呢，其实我本来已经身体有点精疲力竭，因为那天早上就是我们不仅教小朋友英文啊，还有圣经故事，然后下午又带他们玩了一整个下午的游戏，然后傍晚我们又就是到七星台很漂亮，我们又到海边去玩了一下，然后回到民宿之后，牧师就说哦，今天还是要开会哦，然后所以我们又开会讨论了就是很长一段时间，然后就是在整个过程结束之后，我就觉得就是我的身体真的很不舒服，已经到了就是我可以负荷的极限了。然后我就决定，好，那我赶快回房间洗澡睡觉，然后就休息，然后看明天怎么样再说。然后当我就是决定好要去洗澡，然后我就走进浴室，然后我一打开浴室的门之后，关起来之后，我就不知道为什么开始一直祷告，一直祷告。但是我其实没有要做这个祷告，但是我就是不知道为什么，我就一直祷告。然后我就想说，好吧，既然上帝你要我祷告，好，那就祷告吧。然后我就开始洗澡，然后我就打开莲蓬头在冲澡，然后突然之间我就听到有一个声音跟我说，我现在要再一次用水洗净你的罪。然后当我听到这个声音的时候，我觉得很惊讶，可是我又不是很确定我是不是真的听到这样的声音，还是我太累幻听之类的。然后后来呢，我就还是继续的洗澡，然后呢，结果呢，这个声音又在跟我说，你还记得吗？你今天早上跟小朋友分享的圣经故事，就是在讲耶稣用水洗净每一个人的罪。然后我就想说，哦，那这个声音应该是真的吧？然后我那时候就相信这个声音是真的，而且是来自神的声音。然后我也非常的感动，因为就是我已经成为基督徒很久，但是呢，就是我是一个平凡的人，我不像就是耶稣一样完美，我还是会犯错，我还是会犯罪。所以当我听到神说他要再一次用水洗净我的罪的时候，我觉得我非常的感动。然后接着呢，上帝又继续跟我说，我现在要医治你的克隆氏症。然后当我听到这句话的时候，我想说，你要怎么医治？我在洗澡哎，然后结果上帝又跟我说，我要医治你的瘘管。然后当我又在听到这句好，然后我就想说，好，你要医治。然后我就想说，我要等着看你要怎么医治。然后呢，我就看着就是我去年开刀的那个伤口，然后我就看着那个伤口，然后我就摸着那个伤口，我的嘴巴就不断的一直开始祷告，我就一直说医治瘘管，医治瘘管，医治瘘管。然后我也不确定我大概讲了多久，然后突然间我就看到那个伤口它消肿了一半，然后我就大尖叫，然后天哪，到底发生什么事了？然后但是呢，我也不是很确定，就是到底是不是伤口真的消肿，因为我一直觉得这个伤口很恐怖，然后所以我没有很长的会仔细去看这个伤口，所以我不知道这个伤口原本多肿大，所以我不确定它是不是真的消肿。然后呢，但是呢，我嘴巴还是一样继续祷告，我就一直说医治瘘管，医治瘘管，医治瘘管。然后呢，结果呢，我瞬间看到那个伤口上面的那2个破洞愈合了，然后我就整个就是哇，然后整个就是在洗澡的时候就非常的兴奋，然后就大尖叫，然后想说天哪，就是我刚到底经历了什么事情？然后我就很认真的去摸那个伤口，然后找上面那个破洞到底在不在，然后我真的找不到那2个破洞，然后我就觉得就是哇，真的是
这件事情是真的。对，因为都是我在帮他擦伤口的，所以他去之前还是我在帮他擦伤口。那时候他在花莲打电话给我，我也是半信半疑。我想说等你回来我再检查看看，就回来就真的伤口是愈合了。然后后来也去给我们大肠科直肠外科的医师，他也是基督徒，他也是当初他一直不建议我们开刀，因为他觉得克隆的人伤口很难愈合，就真的就这样愈合了。所以神有神医治的时间，那就因为我们以前常看说哦，圣经说耶稣使水变成酒，但在我们家就真的发生了神迹，他的伤口就这样被神治疗了。那也因为被神治疗，女儿就去决定她就要奉献她自己，她就去念那个宣教神学，就牧灵之商，她想要透过神的治疗，让身心疾病的人可以透过神来获得痊愈，因为地上的医生没有办法治疗很多病啊。那么后来在那边就遇到了女婿，女婿呢是念宣教硕士科，他现在是他们教会的传道人，所以以后女儿就是师母。对，然后在这个过程当中，生病过程当中，女儿本来不会作词作曲，上帝就给她这个恩赐，她竟然可以做7、8首曲，那也会画图。我想可能就是为师母做预备吧，所以然后去年10月10号，祝棚节附近，他们夫妻就结婚。但是呢，婚后他又发觉他有忧郁症。其实忧郁症现代人很多都有，但是有没有困难呢？我们可以靠谁？但是该看医生就要看医生。他曾经有一次传给我说他活不下去了，赶快传给教会祷告。还好他没有其他的不好的那个举动，所以很多时候我们祷告，弟兄姐妹祷告，然后靠神。那一边吃药过程，一边倚靠神。后来神用一个很奇妙的方法，她怀孕了。结果她怀孕之后，她这个病，她自己也体会到，为了孩子，她要放下一些事情。就她现在也不用再吃身心科的药了。然后明年4月我就要当外婆了。然后呢是男生，就是性别 party， 然后名字叫做流川，单名川，就是神的恩典川流不息。所以很多时候神有神的时间。大家还记得我这张图吗？最近我又发生什么事情呢？我今年我就觉得神很可爱。我今年62岁，突然间1个月以前我就出现了子宫出血。子宫出血我已经停经8年了。子宫出血最怕什么？子宫内膜癌，对不对？然后我就赶快去找我们的妇科医生检查，他说：“我半年前才0.17，可是这检查是0.7。”他就说：“那就先吃黄体素，然后我再自己吃中药，下个礼拜再来。如果没有退，就要刮内膜。就下礼拜检查就0.6。然后后来他就说：可以，就自己吃中药吧。他每次都叫你吃中药，然后我就自己吃中药。”跟神祷告，1个月下来，我的内膜变成0.3，停经以后要小于0.5。那我在思想，我为什么会这样呢？因为我好像我们管家煮了他每个礼拜都煮蚵仔煎。他本来是说我女孩爱吃，就后来女儿怀孕根本不想吃，就变都我吃。所以各位，海鲜类要小心，有动物性荷尔蒙。如果你跟我一样有这些妇科的问题，不要1个礼拜吃很多次海鲜，什么事都有可能。所以我是医生，我觉得神好像就是让我在这些自己生病过程当中，家人生病过程当中，他让我知道我可以怎么样去帮助我的病人。所以我们生病到底是什么原因呢？是这个人犯罪，还是父母犯罪呢？神说什么？不是这个人犯罪，也不是父母犯罪，是要在身上显出神的作为来。所以我现在都跟神祷告说：你可以让我尝试一些病，可不可以有惊无险啊？所以呢，神的道路高过我们的道路，神的意念高过我们的意念。好，所以我们女儿她就因为在生病过程当中，她获得了很多的恩赐，做了很多首歌。所以现在的我们幸福就是什么呢？
就是依靠神，然后呢，珍惜当下。当下可以，上帝赐给我们什么样的光景，我们就是珍惜就对了。哦，所以接住神，满满的爱就会幸福哦。所以呢，今天我们分享的经文就是平安中的幸福。其实我也是从这是女儿在生病的时候，她最喜欢的一个经文。耶和华必赐力量给我们，耶和华必赐平安的福给我们。所以在座各位，如果你心中有些难处，家人有病痛，你有一些困难，你可以把你的手放在你的胸口，你可以把眼睛闭起来，我想为你做祝福祷告。亲爱的天父，孩子感谢赞美你，我们这些好朋友们，他们走进来并不是偶然，是你预备的，你预备要赐给他们恩典，预备要赐给他们满满的祝福，你要赐他们永生的生命。当你看到他们把手放在胸口的时候，祈求你就赐他们一生永远都有平安中的幸福，不管在任何的光景，只要有你，他们就无所畏惧，因为你就是凡事都能的神。感谢你，赞美你。以上祷告奉主耶稣基督的名祈求，阿们。愿上帝赐福大家。谢谢你，先生，等一下我再报告一下。我们谢谢庄医师给我们很好的分享跟见证。我要先请我们的敬拜团带我们唱这首回应的诗歌。刚刚我们敬拜团曾经带过唱的这一首《当我抬头仰望》，我一边唱一边去领受刚刚庄医师给我们的见证跟分享。我们请敬拜团来带领我们。透过庄医师刚刚的分享，让我们再一次了解，在每个人生命当中，上帝都有特别的心意。就算你还不认识他之前，上帝也认识你了。人算什么？但是在上帝的眼中，我们都被他看为尊贵，看为是荣耀的。我们一起唱这首诗歌，再一次来回应刚刚的信息，也用这首诗歌成为我们最大的帮助。一起从头唱。人算什么？你竟顾念他；世人算什么？你竟眷顾他。你赐下荣耀尊贵，作为他冠冕，使地上万物都匍匐在他面前。我算什么？你竟顾念我。我没做什么，你却垂怜我。当我未出生以前，你先爱我，为了我打造专属的人生路。当我抬头仰望你手造的天，神你多么爱我，远超过一切患难困苦，死因有故，也无法将我与你的爱隔绝。当我抬头仰望你手造的天，神你多么爱我，远超过一切患难困苦，死因有故，也无法将我与你的爱隔绝。耶稣。是的，任何困难困苦都没有办法将我们与神的爱隔绝。今天我们有慕道友，我们有 base 预备报名受洗的。我们人生很多人常常会碰到很多艰难困苦，好像艰难困苦就是在推我们离开神，其实不是。刚刚庄医师分享说，他经历了不同阶段，包括婚姻的
破碎，包括自己生病，孩子生病，但是这个并没有一种拉力把他拉离开神，而是让他更经历神的恩典。所以这个是一个很有趣的一个现象哈。我们都希望我都凡事顺利，没有任何困难，我才要信主，不是。神要让你在困难当中经历他的同在，就好像你在寒冷当中哦，你穿了一件大厚的毛衣，你才觉得哇那么温暖。神就是一直跟你同在，只要跟神求，就像庄医师跟他的女儿跟神祷告。这时候牧师要为你们再做一个祝福祷告，特别是今年要参加受洗的，不知道在座有没有报名要受洗的，在现场的有没有？哦，感谢主，感谢主。好，牧师要为你祝福哦。你这样的决定是恩典的决定，是一个神祝福的决定。我们一起来祷告。天父上帝，感谢你，因为你爱我们，我们在母亲的腹中就认识了我们。今天有没有新朋友？他们已经决志要受洗了。主啊，这个也是神特别的恩典。就像神曾经跟庄医师说，我一直跟你同在，这一次我还是跟你同在。神啊，让我们因为确信，我们就看到神的恩典一直不离开我们。我们的慕道友已经决志受洗，在下个礼拜接受洗礼。神啊，求你加强他们的信心，让他们知道有神的依靠就必得恩典，也让我们一起成为家人，一起领受这样的丰盛跟祝福。我们奉你们的祝福每一位，包括我们的新朋友、老朋友，祷告奉告主耶稣基督得胜的名，阿们。各位弟兄姐妹，我们的庄医师他下午有事情，所以刚刚他分享完马上要去搭1点多的这个高铁。我们再次热烈掌声，谢谢他，好不好？然后谢牧师可以先陪我们的庄医师离开了哈。我们期待下一次他来主持一个医疗讲座好了。好愿上帝保守庄医师一路平安。好，我们把时间交给我们的诗会，我们要做奉献还有报告。奉献，此时我们一起来奉献，回应上帝的恩典。会众请起立，我们一起来吟唱奉献的诗歌。亲爱的宝贵耶稣，你爱何等的甘甜，我的心深深被你吸引，爱你是我的喜乐，一生爱你，一生敬拜你，一生爱你，一生荣耀你，一生奉献，一生不回头，一生爱你，跟随你。会众请坐。在报告之前，我们一起来翻开周报最后面，我们来背诵
本月的金句。我们一起来，求你指教我们怎样数算自己的日子，好叫我们得着智慧的心。诗篇90篇12节。报告，这时我来做报告。请我们翻开周报第2页，下周的服事同工，司礼是胡哲豪执事，其他的服事同工，我们请自己来注意。第3页，上周与本周各项的聚会出席讯息，我们请会众我们自己来看。肢体交通，本主日为福音主日，我们感谢庄雅慧医师为我们主持2堂的福音主日名人讲座。第2点，本主日为待降节的第2主日，我们邀请各弟兄姐妹，我们用灵修祈祷来迎接主的降生。第3点，本主日亦为普世圣经纪念主日及人权主日，我们也为了这些事工，我们同心来代祷及奉献。第4点，本会下主日将举行圣餐及洗礼式，我们为以下所记载的这些人，我们一起来献上我们的代祷，恳求圣灵来引领他们。第5点，本会定于12月24举行救主圣诞赞美礼拜，我们有许多的活动，请我们会众自行来注意，来预备心来参与。第6点，代祷团消息，第48期就是明年1到4月的中保代祷服事开始报名，我们报名截止日期在12月31号来截止。邀请所有有感动的弟兄姐妹，我们一同来参与服事。第2点，我们本会预计在12月29号晚上，我们来举行年终祷告会，请弟兄姐妹预备心来参与。第7点，财务部事工报告，我们本会于11月26号，我们举行2023年的感恩节奉献主日，感谢神的恩典，让我们累积3个主日有奉献金额为175笔，约86万多元。若有兄姐尚未参与的，我们也将这个科目在12月底来截止。在这个期间，我们可以陆续来参与这项的事工。那在第2个小点，我们即将在12月31日来关账，在会计年度来结束。所以我们请弟兄姐妹有要奉献的，我们在提前1周，在12月24号之前来完成，以利会计作业。我们来看第10点，会友的动态。我们恭喜本会苏美纪老师因常年参与文化中心的志工服务，获选为全国绩优文化志工，将于明日前往台北，接受文化部的颁奖表扬。我们恭喜他，愿主赐福。我们来看11点丧礼的消息。本会王坤龙弟兄于12月1号蒙主恩召，于12月7号在台南市殡仪馆举行告别礼拜，愿上帝亲自安慰。我们也为家属来代祷。第2点，本会松年团契仪师员会长有母亲宜丽秀娘姐妹于12月4号蒙主恩召，定于12月12日早上8点半在木栅教会举行追思告别礼拜。我们也为家族献上我们的代祷，愿神赐下平安与安慰的力量。第3点，本会林秀霞姐妹的父亲林代老先生于12月4号安息别世，定于12月15日上午在永康的自宅举行民间仪式的奠仪。我们也为秀霞姐献上我们的祷告，愿神亲自安慰。我们看第4点，本会
郑庄敏瑞姐妹，也是婉丽姐的母亲，于12月7日蒙主恩召安息主怀，定于12月14日上午10点，在殡仪馆入殓室举行入殓与火化及安葬礼拜。我们一起为这些家族遗族献上我们的祷告，求神亲自安慰引领他们。其他的消息，我们请牧师来做补充报告。弟兄姐妹，我们今天有新朋友来，我们来欢迎他们哈。第一位是我们的陈俊竹弟兄来参加，现在欢迎你哈，欢迎。他家是住在安南区的哈，是我们鹰展小组的新朋友，欢迎你常常来上帝赐福你。另外，刚刚我们周报有报告说，我们教会一位老弟兄叫做王坤荣弟兄哈，他在日前安息，已经在礼拜4举行了告别礼拜。因为我们的坤荣兄他受洗然后他的家是住在家里啦哈，所以就比较没有办法来到这边聚会。他的女儿哈，就是我们的这个议会姐妹哈，她跟她的先生李信坛弟兄，今天有来到这边，特别向大家致意啦哈。好，跟大家点个头，向上帝祝福你哈，保守，请坐。他们特别来参加礼拜，也谢谢大家的关心跟代祷，因为他们住的离这边比较远哈，所以平常我在别的地方聚会，特别今天来到这边来，愿上帝安慰祝福你们的家庭哈。好，我借用这一个图卡哈来做补充，那我们就来结束哈。第一个是我们的心灵转角要举办一个生活美学跟手作体验只有15个名额喜欢手冲咖啡的喜欢做日本的一些彩绘的一些创作的，只有15个名额，请大家赶快我们说手刀报名不然要参加第2梯次啦，12月23号这个下个礼拜。好，那我们刚刚有圣诞节的活动，我们的寇子叔叔这个表演是这个算是小丑的表演要在12月22号，在我们不是在教会要在我们的社区，我们的自强里的社区中心这是我们教会社区事工跟里长合作的一个外展的事工当然是邀请那个社区里民来参加。不过如果弟兄姐妹你方便，也可以邀请，特别有小朋友、年轻人喜欢看这个小丑表演的可以带领他们去参加。在12月22号礼拜五晚上这个7点半，因为这12月22号的礼拜五我们那个礼拜算是也是圣诞的这个爱餐聚餐时间如果不是在这个时间聚会的，你可以去参加再来是我们圣诞节快到了2个礼拜后，12月24号我们要举行前半段就有1场礼拜9点开始，第1场礼拜就是完整接下去了。我们前面是一个赞美礼拜，圣歌队跟敬拜还有包括我们的乐团要来演奏来唱赞美曲，之后休息一下，就第2阶段就是我们各单位举办那个很棒的表演节目哇，这个你们看了就知道说大家很用心预备，所以记得邀请亲朋好友大家一起来参加那个中午我们没有爱餐，但是会准备午餐那个便当午餐给你所以如果各小组各团契你有邀新朋友来，你稍微统计一下有多少位新朋友，这样我们准备那个便当才不会太多或是太少各小组如果邀朋友来在12月24号早上9点开始做礼拜后半段有那个表演我们有各单位各牧区的表演这样子。再来就是我们12月29号的荣耀的呼召为主做见证的一个祷告会，希望大家有更多弟兄姐妹一起来参加，因为一起要领受神的祝福嘛跟神祷告。那刚刚有提到这个郑庄敏端姐妹是我们信会小组婉丽姐他们的小组，敏端姐也参加送联团契，也参加我们的信会小组，还包括参加我们的大树小组了
这个周报印出来之后，我们才接到消息说，我们这个婉丽姐她的弟弟要从美国赶回来，所以就要在这个礼拜六的下午2点，就在教会举行追思礼拜哈。那可能意思就是说，入殓火化跟追思礼拜时间错开，但是来到教堂有一个很重要的目的，因为敏端姐的亲人还有婉丽姐他们的家族都还没信主，他们希望借由这个敬拜这个聚会能够传福音给他们所以如果弟兄姐妹你跟这个家庭认识，或是你支持关心，你可以参加下周报没写了，就是下午2点礼拜六下午2点。那我们这边在圣诞节的时候都有预备很多很漂亮的圣诞节的这个福音书刊牧师走上这个在投影片也有那我期待大家就是一个传福音的动作，把教会送给你，或者你自己索取，能够送给你的好朋友，或是你的亲戚、你的同学，因为这个很棒的一个，好像一个圣诞卡嘛。现在很多我们就不寄圣诞卡了，就用这个来送好不好？大家一起努力来传福音这样子。那再来就是昨天我们举行携手爱无限，这个名称大家可能没什么印象，就是我们关怀社区的一个低收户，我们赞助了10万块一副1000块的礼券帮助这些社区的朋友昨天就来这边我们有同工、志工来协助这些都是昨天现场的照片感谢主，希望这些人也能够有机会接触教会，来到教会一起分享神的恩典好有唱歌，有诗歌，也有义诊都有还有我们这个月历，如果还没领的一库一份还没领，请向我们的办公室还有我们的招待桌来领。还有我们的收历手册，我们的一些干部有赠送的或是登记的，请记得来跟我们的干事来领这样能够赶快做新年度的计划好，大概就是这样的报告我们把时间交给我们的诗会，谢谢。颂荣会众请起立，我们吟唱最后的诗歌《我的神，我的王啊》。我的神，我的王啊，我要尊重你的名，我要永远称颂你，我要天天称颂你。我们请夏牧师祝祷。我们一起来领受从神来的赐福，愿主耶稣基督的恩典、上帝的慈爱、圣灵的保守、相通、扶持、恩典，与每一位弟兄姐妹同在，从今时直到永远。阿们。哈利路亚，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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阿门，阿门，阿门。我们请坐来默祷闭会。那牧师也补充一下我们下午有主日学举办的这个电影的欣赏会大家记得最慢2点半要到我们要集体进场还没有拿到票的再向我们同工领祝大家有一个美好的假日回家的路上一路的平安，愿上帝赐福大家。第2堂礼拜到这边结束，弟兄姐妹请互相请安问好。